这是我的精灵帐篷，这是我的精灵帐篷。哼，臭小五，你干嘛跟着我还学我说话？你瞎说，明明是你跟着我的。小五，你太过分了，居然用奶瓶丢我！你才过分，这个奶瓶本来就是你的。哎呀，好冷啊！精灵小五比比东，能让我进你们的帐篷暖和一下吗？不行，你脏兮兮的，会弄脏我的公主裙的。那好吧，可是我真的好冷啊！阿七，你来我的帐篷里吧。真的吗？太谢谢你了，精灵小五。精灵比比东，马上就要下雨了，能让我到你的帐篷里躲躲雨吗？不行，我这里太小了，你进来的话就太挤了。你去小五那边吧。可是阿七已经在小五的帐篷里了。哼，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完了完了，看这天气马上就下雨了，我该怎么办啊？蓉蓉，你来我的帐篷吧，我们可以挤挤。不错，你快进来吧，我让你。谢谢你们。嘿嘿，小五真是个大笨蛋，让阿七和蓉蓉都进他的帐篷里，不挤就奇怪了。哎呀，刮风了！今天的风怎么这么大？比比东，要不你也到我的帐篷里来吧？这么大的风，你一个人在那边不安全。我才不要呢！你的帐篷挤死了。比比东，我看你还是过来吧，大风一定会把你的帐篷吹走的。哼，你这个乌鸦嘴，我的帐篷才不会被吹走。哎呀，糟了，我的帐篷要飞起来了！比比东，快过来吧，我看你的帐篷肯定要被吹走了。就是啊，比比东，现在风这么大，一定很冷，人多挤挤还暖和一点。哼，我才不过来，他们一定是想看我的笑话，我才不会上当。不过是吹风而已，这可难不倒我。黑暗之力驱散。怎么样，风停了吧？我才不要和你们挤在一起，一个人住这么大的帐篷多舒服啊！不好了，打雷了，马上要下雨了，比比东，你快过来吧。下雨有什么好怕的？我的帐篷可不怕淋雨。我看你们就是羡慕我自己住大帐篷，想让我和你们挤一起。比比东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，我们可是为你好，怕你一个人在那边有危险，才让你过来的。就是啊，比比东，你这么说真的太过分了。不听不听，王八念经。小五蓉蓉，我们别管他了，就让他一个人在那边好了。我的大帐篷可真舒服，还是一个人好。我的帐篷怎么进水了？不好了，你们快看，比比东的帐篷漏雨了。哎呀，蓉蓉，你别管他了，他就是活该。比比东，你的帐篷漏雨了，淋雨会生病的，你还是过来吧。我才不要，一点雨而已，看我的黑暗之力。黑暗之力。糟了，我的魔力用完了。我的帐篷飞走了。比比东，你有没有事啊？我没事，对不起大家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太任性了，我应该听你们的话的。没关系的，比比东。菲菲，雪儿今天的手不脏不用洗了，咱们直接去吃饭。比比东，你吃饭之前怎么不洗手呢？也太不讲卫生了吧！臭兔子，你懂什么？我这叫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你瞧瞧，我的手比你的脸都干净，还需要洗吗？吃饭之前是一定要洗手的。我们的双手看着是不脏，其实上面爬满了细菌，你直接随着食物吃到嘴里是会拉肚子的。比比东，你俩赶快洗洗双手再去吃饭，要不然你会招来病毒大王的。他就喜欢抓不爱洗手、不讲卫生的坏孩子了。只要是被他抓走的坏孩子，病毒大王都会钻进他的肚子里，还会用他的超大针管打针。臭兔子，我们才不怕什么病毒大王呢！我每次吃饭之前都没洗手，你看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我看你是故意凭空捏造一个妖怪来吓唬我们吧。走，妈妈，我们赶快去吃饭，不要理这个臭兔子了。我是病毒大王，后面的大针管是我的老伙计，我就喜欢饭前不洗手、不讲卫生的小朋友了。如果被我找到了，让你尝尝我大针管的厉害。喂，是你吗？还看呢？如果你是讲卫生的好孩子，就用你的小手把红心点亮，再交颗狗头，要不然我就去找你了。哈哈，我感受到有2个吃饭不洗手的坏孩子，让我去会会他们。比比东妈妈，臭兔子说饭前不洗手会遇到什么病毒大王，我看根本就是骗我们的。本大王在此，比比东千仞雪，好大的胆子！吃饭之前竟然不洗手，这么不讲卫生，那就让我钻进你的肚子，让你尝尝我大针管的厉害。猜猜小五变成了什么？小五只能回答是或者不是。小五，你是圆的吗？是。小五，你是酸的吗？不是。小五，你是红的吗？是。我猜到了，小五变成了苹果。啊，我变回来了，谢谢大家，刚刚差一点就被人摘走吃了，真的好险，幸好大家及时帮我解除了魔法。哈哈，你们高兴得太早了，游戏才刚刚开始呢。蓉蓉给我变。不要啊，蓉蓉你别急，我们一定能救你回来。开始提问。蓉蓉你是4条腿吗？不是。
你是2条腿吗？小红俊，不要这样问，在这里鸡、鸭子和鸟都是2条腿，那太多了。我们是没有办法锁定蓉蓉的，让我想想该怎么问。蓉蓉，你是黄色的吗？是。你是能飞的吗？是。猜到了，蓉蓉变成了蜜蜂。小五、小红军，谢谢你们，多亏你们，刚刚真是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我再也变不回来了。当蜜蜂真辛苦，每天都要没完没了的采花蜜。没想到啊，竟然被猜中了，是我小瞧你们了。